当直升机的发动机熄火，不会像石头般坠落，它还有最后一项保命技能——自转着陆。这种情况下，旋翼不再依靠发动机驱动，而利用空气使气流自下而上穿过绞盘，让旋翼自己转起来。此时的旋翼就像一个巨大的降落伞。飞行员只要放下控制杆，保持飞行姿态和旋翼稳定，即使无动力，直升机也能安全着陆。1972年，法国飞行员吉恩·鲍莱特驾驶直升机爬升至12440米，因低温导致发动机熄火，吉恩果断采取自转着陆。大约半小时后，直升机安全着陆。而你有没有发现，直升机不能像战斗机一样进行座椅弹射逃生？这是因为弹射后，飞行员很可能会被旋翼击中，当场便被削成肉泥。而在众多直升机中，有一款却是个例外，它便是俄罗斯设计的卡52武装直升机。一旦发生危险，旋翼被瞬间炸毁，座椅下方的弹射火箭启动，把飞行员弹出座舱，从而完成自救。